AI 热下，什么都涨了。最初是显卡，然后是内存、硬盘，现在连 CPU 也不能幸免。这么一来，最受伤的可能只是各位想要一台还可以的电脑的朋友们。毕竟想玩个游戏，跑个本地 AI， 又不想花冤枉钱，何过之有？好在对于真正有实力的垃圾佬而言，用小钱办大事并没有那么的困难，甚至在现在，随着一部分东西的降价，还是有一定可行性的。这套的关键，酷星 i9-11980HK ES-MODT 版优是650元捡漏而来。11代酷睿移动版得益于近乎12代的架构，10纳米制程，同频性能以及核显都不一般，因配装于 MODT 平台，不受锁屏限制，以至于它在更换液晶后可以锁在全核 4.7G 赫兹。这个状态下，性能甚至凌驾于 12400F 25560之上。为它准备的散热，新谷缤纷360是我本地花费78元收的，支持 ARGB 灯效的一体水，在机箱内可以兼顾散热性能和外观。在内存全员涨价的当下，支起换光机这样的中高端 DDR4 灯条反而颇具性价比，因为使用降级片的家伙们现在也这个价，那为何不选择颗粒外观、电气性能、兼容性各方面都更好的？能不当老爸就别当，这是我的忠告。显卡是重头戏，我仅花费1810元，从本地电脑城一个专做玩家硬件回收的阿伯处入手七彩虹战斧 RTX 3080实际一张，带点灰和散热片氧化痕迹，但又没有导热垫在长期高负载下，锅油渗出和灰尘混在一起，质地如同沥青的脏东西，又不像是新的不正常，洗白水处理过的样子。烤机温度不高， 3D Mark 跑稳定性也很 nice， 翻晒的表现也完全正常，画风和307系常见的矿卡相差甚远，所以这很幸运。存储方面，我选择是一块普特克 M8SE 256G NVMe SSD， 搭配一块闪迪 SSD Plus 240G SATA SSD， 以及一块悉数蓝盘 1TB HDD。顺带一提，飞碟瓦的悉数蓝盘 1T 涨了不少，很魔幻，但我再节约也不会考虑碟瓦和 QLC 的垃圾。这套配置的功耗并不低，所以我选择讲究垃圾佬喜欢的台达 GPS 750电源。台达电源不虚标并且高度稳定，这大幅降低日后因为电源问题把一整套配置带走的概率。当然，这套机器肯定有机箱，爱国者星灿城 L 这种海景房机箱，配合棱镜风扇和水冷，在外置 ARGB 控制下的光效同步，看起来感觉非常厉害。以下是配置明细和成本，均衡的配置，说是3500内最强者也不为过。但对于有要求的生产力用户，显存、内存容量还是有些捉襟见肘，但加大并不麻烦，还可以把3080送去魔改显存。存储空间不够就去找些大船企业 HDD， 就能达到常规思路难以企及的效果。接下来必须要点名难点，11980HK ES 和 RTX 3080翻车率都不小，前者需要换液晶，需要细心涂抹以及防泄漏，故障率也偏高；后者纯粹是矿卡太多，需要细心鉴别，但也难以避免。但比起 5700XT、RX 580、2080 Ti 这种老矿渣，又要健全太多。